果你再不下定决，如果人类，杀死我吧，这是对我最大的恩赐。不可以啊，人类，你没有拒绝的权利，再容许我任性一次吧。你要长命百岁，这样才会一直一直记得我。人类，你只是满足了我的愿望，这样你就安全了。人类，别白费力气，这是逃不掉的。依赖那种东西啊，你明明知道这次已经无法锚定过去了，因为你现在已经身处其中了呀。好了，现在的我很高兴，真的很高兴见到了真正的你。人类，你还记得吗？我们曾在月下共舞，那个时候你满足了我任性的要求，陪我一起跳了舞。第一次有人肯听一听我的话，实现我荒唐的愿望。也正因为如此，我才有了这个新的愿望。一切都回不去了。如果我只是一个平平无奇的德丽莎，那该有多……姐姐，奇怪的称呼。如果你坚持的话，好吧，我会这么叫你。
我的愿望。那，你能带我离开这里吗？没事，我早就知道答案了。你不用道歉。你说，你会把外面的世界讲给我听？路灯的颜色，夜风的味道，我想听，我全都想听。那就先从谢谢你实现我的愿望。那么最后能再听从我一个任性的要求吗？和我共舞一曲吧，就在这里。一直以来我一定只是想听到有人对我说出这样的话。我曾经死过一次，不止一次。我鲜明地记得每一次伤痛，每一段死亡，每一份绝望，每一分每一秒刻骨铭心的经历，以及那个每一次每一次都目光坚定地出现在我眼前，想尽一切办法想要救我的人类。好奇怪，明明是同一段记忆，却有无数个不同的版本将我淹没其中，而每一段都以冰冷的泪水和鲜红的月亮作结。可我明明只是想你是谁？这一切都是怎么回事？你说的那些词我大半都听不懂，但我相信你，因为你的身上有种很特殊的气息。我在我的记忆中看到了同一段记忆的不同版本，那又是什么？未来的可能性，不同的观测结果。对不起，我还是不太懂。那这其中哪一个才是真实？对我来说都不是，但对那个人来说都是。那对我来说这些也都是，这些都是我的真实。那个人的存在就是我的真实。你说的都是真的吗？没关系，我知道的，你没有骗我的必要。只是怎么会这样？那个人和我永远不能。我从来都不相信命运，但如果这就是注定的结局，那还不如由我来亲手终结。不，不用这么看着我，我已经做好准备了。你答应过我会把我送到那个人现在正在漂流的世界吧？我还有约定没有完成，我甚至都没有好好告别。我在那个人面前所展现出的总是最糟糕的样子。我不会把真相说出去，那太残忍了。再说了，一个本应死掉的存在突然出现也会让人起疑吧。我已经想好了，我会告诉那个人自己是被关在金字塔底的吸血鬼，是完全不同的存在。我想创造一个崭新的相遇，一个美好的充满笑容的相遇。这次我想让那个人看看我最美的样子，所以求求你让我再见那个人一次吧。
是你重新赋予了我生活下去的意义。吸血鬼不信神，也不信命运，但像这样出现在我面前的你，一定是我遇到过的最大的奇迹。所以不管相隔多远，我们一定还能再次相遇，别担心，我不会哭的，我会笑着送你离开，我会一直一直等着你，不管要等多久。吸血鬼可是很长寿的，我们最擅长的就是漫长的等待，只要从内心祈愿，愿望就会实现，对吧？所以一定会再见面的。对不起，我知道，我都知道，可是一看到那个人，真实的感受到那双手的温度，我就无法控制自己，想要多看看那副笑容，想要再见面，想要一直在一起，想要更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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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明明是打算去杀了那个人的，如果不能一起活下去，那还不如共赴死亡。我原本这么以为，但那个人总是对我太过温柔，每次都那么无私的朝我伸出手，我做不到，我下不了手，我没法伤害那个人。我不会让任何人伤害那个人，我没有别的选择了。你一开始就想到最后会变成这样吧？你早知道我不可能下得了手，最后一定会回到这里协助你的计划，因为你和那个人本质上是相当接近的存在吧。我还是第一次见到你露出这么吃惊的表情，怎么小看了吸血鬼的嗅觉吗？初次见面时我就发现了那个人的气息，我绝不会认错，但你不是那个人，我知道。你们拥有相似的气息，行事风格却完全不一样，你们根本就是走在相反的道路上。我不会追问你们之间的姻缘，也不在乎你到底打算做什么，互相利用，这就够了。不管犯下多重的罪，也无所谓这份心意能否传达，即使双手沾满鲜血，我的决意也不会改变，让那个人活下去。别担心，只是轻轻咬一下而已，不会很痛的。你不会记得这件事，伤口也很快就会痊愈，但你从此将作为我的眷属，与我的生命相连。为什么用那么难以置信的眼神看着我？是没想到这个世界上真有吸血鬼存在，还是因为这张和你一模一样的脸呢？不用害怕哦，比起我，难道不是那些莫名其妙的事故更可怕吗？突然失控的卡车，无缘无故断裂的梯子，爆炸的热水壶，你不觉得自己多灾多难过头了吗？你看，世界总是在尝试杀死你，我们所有人，我们都是可怜的牺牲品。别担心，别担心，我能结束这一切，我会结束这一切，我要结束这一切。你回来了，怎么了？一脸悲伤的样子，
是遇到了什么不开心的事吗？别担心，这不是还有我在吗？姐姐，哦，我变了，怎么会呢？我一直都是这样的呀。我们不是说好了吗？要彼此支持，相依为命。你看，我只有你了呀，姐姐。如果还爱我的话，就陪我到最后吧，直到我生命消亡的那一刻，我们都要一直在一起哦。我们之间的交易，说吧，下个目标是什么样的世界炮？我都等不及要去见见那个世界的他了呢。把我们所有人连在一起，然后这个游戏真的好有趣啊。想要完成愿望就得付出代价，很公平嘛，毕竟我已经回不了头了，对吧？我究竟是在干什么？明知道这是一封永远无法寄出的信，明知道这是一份注定无法传达的思念，可我还是想把自己的心意念给你听。我想和你一起漫步街头，看你给我分享那些我从没见过的零食。我想和你一起在屋檐下躲雨，闻一闻和你的味道混在一起的雨后青草气息。我想和你去很多很多地方，看很多很多风景，说好多好多话。我想，没事，我没事的。这种程度的疼痛，我已经习惯了。月亮最红的时候，这种疼痛就最明显呢。没关系，我会变成怎么样都没关系，我能撑得住。啊，姐姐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任务还好吗？你没受伤吧？我没有呀，我没事的。你肯定是听错了。我只是刚才不小心扭到脚了，现在已经好多了。你看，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姐姐，干嘛用那种不相信的表情看着我吗？我怎么会骗姐姐呢？别担心，这一切马上就能结束了。到时候，你、我们全都自由了。那个人的气息很近了，用不了多久，那艘船就能抵达这个世界炮了吧？明知道不该这样，我却反而有点开心。果然，我对那个人
种时候，我却满脑子都是应该怎么打扮，穿什么衣服，见了面第一句话要说什么。要花点时间收拾一下自己了呢，这样虚弱的状态可不能让那个人看到呀。迎接我最喜欢的你。你全部找到了呢，虽然我也想过这种可能，但这个愿望过于奢侈，我早就强迫自己放弃了。谢谢你找回了他们，大概类似于一些记忆的碎片吧，记录了我的回想，我的独白，我内心深处的波澜，这些都是我最强烈的情感，最无法忘却的回忆。对不起，那时候骗了你。对不起，那个时候我甚至想过要和你一起消失，因为我绝对没法忍受一个没有你的世界。但是真见到你之后，我好开心，好雀跃，瞬间把那些全都抛到了脑后。那时我就意识到了，比起我自己怎么样，我更不能看着你受到伤害。知道原因吧，因为这些记忆，这些情感会让我动摇，我不能让任何东西改变我的决心，哪怕是我自己。毕竟一看到你的脸，我就根本无法抑制自己的感情了呀。什么？不要用那种眼神看着我，我不会说的。好吧，我说了，你可不准生气。我不想被你遗忘，与其悄无声息地消失掉，我更希望你能一直记得我，哪怕讨厌我也没关系。果然还是不该说的。以前的我总是只考虑自己的感受，意气用事又听不进去，但现在我不再那么想了。一个人自顾自地决定一切，很自私也很幼稚。不管是什么样的困难，我都会和你一起寻找解决方案。我想和你一起活下去。你是故意这么说的吧？坏心眼，我不和你说话了。说谎了，我不会不和你说话的。我想和你说话，和我多说说话吧。今晚的月色也很美呢，和我们第一次见面时一模一样。那时候我遇到的是你，
真是太好了。月光下的你很好看，呼唤我的声音很温柔，你的血也很甜，而且有种不可思议的香气，能让我安下心来。你就是照进我生命里的光，我一生中最大的救赎。我再也不会放开这双手了。谢谢你遇到了我。谢谢你找到了我。谢谢你实现了我的愿望。和我共舞一曲吧，就在这里。